相见而不能见，闭上眼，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相遇到的那一天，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你的温度让我勇敢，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且柔软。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不再离开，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Falling in love， 整个世界那么甜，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Falling in love， 两颗心好勇敢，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Falling in love。我走啦，你好好的。注意安全，姐。好的，放心吧。他们不吃饭就算了，明天你带那个男孩逛一下学校，好好介绍一下，他对我们学校还挺感兴趣的。姐，你居然自己起来了？你猜为什么？你妈给你打电话了？没有，今天早上林哥同学给我打电话，说非要带我去他们学校逛一圈，我拒绝了好多次都没拒绝成，然后我就去了。林逸阳的同学？嗯，你都麻烦到人家同学了，你有没有感谢人家？啊，那肯定感谢了，我请他吃了中午饭，这个给你带的。你别说，他对你还真是挺好的。哎，你可别过2天就把人家给忘了啊！哎，那不至于，你先吃着啊，然后我回去收拾收拾，我一会儿过来。哦，好，走了。谢谢你特地找人带我弟去参观学校。好说。咖啡什么意思？姐，你都训练1个星期了，都不陪我，哎，孤单寂寞了，我姐心肠硬啊。你再闹我可跟哥告状了啊！哎，别，说你打扰我训练，缠着我。我就撒个娇嘛。撒娇鬼。行了，你不用撒娇，本来也计划今天下午陪你的。真假？真的。不过只有下午啊，晚上我约了苏薇。
下午好，就要下午。去这儿怎么样？怎么有点眼熟呢？是不是在 Red Fish 附近啊 Red Fish， 就是第一天我们躲暴雪那个酒吧，遇见林逸阳那个酒吧。啊，对对，就在附近。你喜欢那儿啊？喜欢。那儿那么多好玩的，谁不喜欢？说好了，就去这儿，不变了。我无所谓，你喜欢就去呗。我回去拿包，你快换衣服啊，立马出发。姐，就这儿。这么多人，没有位置了吧？没事儿，林哥定了。林哥？啊？林逸阳啊？对啊，他让我别提前告诉你，说赶得上的话就来见一面，赶不上的话就全当我们来喝个咖啡了啊！走了，走了，走了。好多餐厅都从那儿进你的豆子，还会在招牌上写咖啡产地。就是门脸不好找。你知道那个店吗？我带你们过去吧。哦，不用不用，你告诉我店名，我自己。顺路。哦。只不过时间有点紧，我们要早点出发了。
我好了。哦。我也好了。走吧。这边。哦。他们怎么忽然混熟了？感觉我是多余的。Red fish。想进去看看。哦，不了吧，改天吧。你今天不是着急走吗？那改天。姐，你看，等等我啊！到了。哎姐，我去那边看看啊。你别走丢了。啊，知道了。Is it good? Yeah, it's pretty good actually. Yeah? Try it. Try it. 试试。哦。这个是树莓味的。怎么了？有点不太好意思，感觉在占人家便宜。你朋友想要什么？哦，他给我发了这几款。Excuse me. Can I have half pound of each kind of this? Please, thank you. 谢谢。你要是着急的话，你先走吧。好。那我们下次再约。嗯。
哎，林哥呢？哦，他着急走，就先走。哦，你买了什么？杯垫，还挺好看的啊。买了什么豆子呀？给你意见吧。哦。Okay, you can come. 哦。哦，sorry。你帮我把这个带回去吧，我直接去找苏薇了。行，你去吧，我刚好要帮我同学买点东西，这附近有个限量球鞋的买手店。行，那你注意安全啊，看我手机还有钱包。好。哎。好。走了啊。啊。你回来晚了告诉我，我下去接你啊。啊，知道。快坐，果。哎，薇薇是我老朋友了，今天正好介绍给你们认识。哎呦，谢谢。哎，你好，你的辣子鸡汤。啊，谢谢。嗯，好，你慢用。这个就是英国青年赛碾压我的人。一直听苏薇提起你，今天总算见到了。吃着，边吃边聊。吃。谢谢。好吃。你们觉得哪个菜最好吃？我投这个牛肉一票，没事。你吃不了辣呀？我吧，就是馋辣，但不太能吃辣，主要是你男朋友家厨师烧川菜太地道。那我去问下厨房有没有炒饭，给你来一份。不用，这些够了，我歇会儿就行。我不太敢吃，就是怕上火。行，那你喝点水。哎，我都不知道，赫尔中餐厅多吗？还好吧，但在这边想吃的话，基本什么都能吃到。那还挺好。这里还有一个华人球坊，老板过去是斯诺克选手，退役来这儿定居，开了这家球坊，里面有好多老人，华人职业选手经常去。你说老板以前是打斯诺克的？我哥就是打斯诺克的，没准认识这个人呢。你哥叫什么？我哥叫孟小冬。你哥是孟小冬？我怎么从来没听你说过啊？我不是刻意瞒你啊，就是你每次夸他的时候呢，我这种鸡皮疙瘩掉一地，我实在不知道怎么跟你说。太过分了，这种事都不说。错了。没想到你是孟小冬的妹妹，对啊，意外惊喜，意外。哎，接着说那个球坊，他们每周六都有校聚会，通常过来的人都是打过职业赛的。今天正好周六，我带你们过去看看，顺便介绍几个朋友给你们认识，有兴趣吗？去吧，你最新的训练任务不是完成了吗？不要让自己绷那么紧。行，那我跟你们去看看。那快吃，吃完就去。哎，慢慢吃，挺近的。你吃啊，果。你们吃，我缓一会儿，我胃有点烧得慌，饿了再说。Is this number 24? Yeah. I'm here for Mark. Come in. They're waiting for you for a long time. Come on, guys. Come on. Come, the game's about to start. Who's in there? Oh, come in, you'll see.
Hey, who's playing? Our regional champ. 是他。快点。 I'm here for my friend. The game he owned should be settled after this round. 真的是他。后来想起这天晚上，始终认为，这才是和林一阳真正相识的开端。这里，这个华人球房里的人，才是他。这个懒散的、才华横溢的、不拘于规则的，永远都用一种不太在意、输赢皆随心的态度战胜对手的中国男人。他是一个台球爱好者，他挑战的这个人，他是球房里实力最强的人，比你强，强多了。他是区域冠军，在这球房就没输过，这里绝对是他的福地。哦。 Show me what you got. Pretty boy, you're gonna cry to lose today. 你觉得谁能拿到发球权？橘色球。 Who's the referee today? 我来。 快球打得好漂亮啊！ gonna win or who do you think is gonna lose? You do not want to miss out, guys, so what do you think? Congrats, man. My pleasure. Are you gonna play in this year's 9-ball open or no? No, I'm just an amateur. Yeah, right. Hi. Hi. 你们认识啊？哦。Do you know each other? Yeah, we just knew each other. Ah, she your friend? 朋友的话，我倒是希望是。
当然，我们一直是朋友。Okay, guys, let's head off and let these friends catch up, okay? Let's head off. 果儿，那边看起来很好玩的样子。哎，我抱。哇，这也太酷了吧！来，雪。你来吧，你先开。 Hey, this is my friend's number. He said if you lost, buy him a shot. What's your name, man? Ling. All the drinks are Ling's tab today, right? Don't worry, I'm gonna pay for it. Thanks, Ling. See you next time. See you. Hey, get them 2 cocktails, please. Yes, sure. Thank you. 能叫到1号。您好，这是刚刚那位赢球的先生给您点的酒。今天我赢了球，全场免费，无酒精的。谢谢啊。你喝那个，这个吧。谢谢啊，球技不错嘛。苏维，啊，来了，我过去一下啊。干嘛？你不觉得自己是灯泡吗？啊？怎么跑这么远过来？哦，我跟朋友在附近吃饭，听说今晚在这儿会有很多参赛选手过来，就想着来看看。哦，我报名参加了9球公开赛。职业选手。嗯。那我到底是进去还是不进去啊？是我叫他来的哎。说你有事先走。不太好吧？那万一小狗对他没意思怎么办？相信我活了30年的眼力，你就是灯泡。和朋友一块过来的吗？对，就是刚那个女生。你们住一块儿？没有，我们不是同一个酒店，但离得不远。那一会儿准备跟他们一起回去吗？我朋友，那个，我临时有事要先走，我给你叫车回去。啊，不用不用，我可以自己叫车。你。那，明天联系。啊。我朋友刚说他有事儿要先走。我送你回去。你送我回去，顺路吗？我多晚回去都没关系。你不一样。还怕我把你卖了？哦，没有，我就是不想太麻烦你，你老麻烦。不麻烦。
只要你觉得不麻烦就行。走吧。很漂亮，跟那一天完全不一样。哦，我叫个车。还是习惯打车吗？要不要坐地铁？我也想坐地铁，每天打车太浪费了。但是坐错过几次之后就不干了。怎么会坐错呢？报站经常听不懂，还没有电子显示屏，稍不留神就坐过站了。维上，我们要走3个路口，至少要15分钟才能到地铁站。哦，跟着我，丢不了。这么安静一路太尴尬了，还是找点话说吧。原来你喜欢去那儿打球？我今天第一次去。哦。我同学上个月跟他们打球输了，想请我帮他们找回场子，一直求我求了半个月。怎么不问了？啊，我就是在想，肯定是关系特别好的朋友吧，才能从贺鑫赶到这儿来帮他打球。不算，有一次。有一次想请人吃饭，没时间又没钱，这场球算是一个交换条件。他可真爱请人吃饭。走吧。这个时间地铁里的人就这么少啊？这条线路人少。哦。
我们还没有正式认识过呢。那你想怎么认识？我叫英果，那个我知道，你给我发了第一条消息，就说过了。哦，对，好吧，全忘了。我跟我弟是一届的，我们都是大4。我这学期没有课，我弟专业也是。我们来这边是因为他申请了这边的大学，所以想提前过来适应适应生活嘛。但是他没有来过，所以他爸他妈就不太放心。我之前来旅行过，而且刚好报名了9球公开赛，所以就提前2个月陪他过来。你看过我的全部有效证件，还有什么其他想知道的吗？出生地、出生年月、学校，包括家庭地址，你都知道。除了所学专业以外，想不出还能交代什么了。不是，我那天真的不是想要看你隐私，我没有认真看，我就，只知道你27岁，比我大6岁，对吧？对。我本科是在国内读的，毕业之后工作了2年，觉得没什么意思，就来了这里。在这边学的是传播 ，part time 3年，今年是最后1年。平时的话，基本都在核心，偶尔过来核2。还有什么其他的你想知道的，随说。没有了，没有想知道的。好尬呀，像相亲的自我介绍。房间里有泡面没有？要是没有，帮我出去买个披萨，趁着现在还能买到，等我回去就关门了。没信号吗？对，一点信号都没有。是不是因为我用的国内的号码，所以不太好连啊？啊，有可能。你可以等换乘的时候，或者下车了再发。哦，好的。去拉面馆订个4人位，马上到。啊？现在？饿不？不会，还好。真的还好吗？确定要回去啃披萨？
刚才看到的。我其实晚饭没怎么吃，而且我们酒店的位置太偏了，这么晚回去，只有加油站超市有披萨卖，不然就是热狗，但是热狗巨难吃。不会，就那天那个戴眼镜的男人叫我去吃拉面，去吗？现在吗？对。会不会太晚了？出了地铁站直接走过去，几分钟就到。我们可以吃完拉面，再继续搭地铁。正好，我也没吃晚饭。你没吃晚饭啊？对。本来想等赢了球再去吃的，遇见你，忘了。那我们现在去吧。你也饿，我也饿，干嘛在这儿纠结呢？我们哪站下？下一站。好。这人一定强迫症，一会儿走左边，一会儿走右边。这里的阶梯有很多都被雪盖住了，一不留神就会踩空。原来是怕我摔下去。哦。到了。啊。哦。谢谢。浪费一个冬天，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去山上看云，去海边散步，追着日出日落，挥霍一段时光，留住属于人生的